MBTI 你来问，刷来答。想知道同一功能在不同位置的表现有什么不一样？真的想看这种总结性的知识点，谢谢刷刷。虽然我回复说要排到长视频，但是我看大家都很想知道，所以我花时间写了这一期，看看篇幅情况。这期咱们就讲 FI 这个心理过程在不同位置的表现有什么不一样。不过光这一期就几乎4000字，所以恕我没法真的一期答完所有的8个心理过程。下周的投票我已经发到动态了，欢迎大家踊跃提问。如果高赞的还是这个话题，那我会继续更新其他些个心理过程。MBTI 的背后把人的心理过程分成了8大类，而内倾情感 （Introverted Feeling） 简称 FI 是其中一类。每个人都有这类心理过程，但是这类心理过程对一个人性格的影响，在性格中所扮演的角色，对不同人格类型的人来说是不一样的。对 INFP 和 ISFP 来说，FI 是他们最为主导的心理过程，可以说是他们的人格就围绕这个心理过程作为核心。当 FI 是一个人格主导的心理过程时，通常会有这些特点。他们会格外的注重自己内心对于一件事认可与否，特别能够意识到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主权，也很自然的认为每个人都有权利去表达自己。当他们认可某事或者某价值观的时候，可以爆发出超乎寻常的信念和坚持。当他们陷入某种情感经历体验的时候，无论是开心还是悲伤，往往都会去直面它，一直到处理好为止，几乎不会去逃避或者转移。我的表达、我的喜好、我的身份、我的道德、我认可的价值观等等，一系列围绕着我这个主体的话题，对他们而言会非常的重要。他们不一定知道这些话题主题的答案，但探索相关的答案对他们来说一定是家常便饭一样的事情。一件事，一个决定是否涉及到这些话题，会让他们的表现差异非常的大。如果不涉及这些话题的时候，他们容易缺乏兴趣，犹豫不决，他们的接受度会很高，甚至觉得怎么样都无所谓。但是，一旦涉及到这些话题，就会激发出他们很大的热情和执着，而他们的动力和能量往往就来自于自己的强烈情感。他们会极度讨厌被他人定义，格外的看重每个人，特别是自己的独特性和原创性，因为几乎总是追求和自己的和解，所以他们如果接受了批评往往意味着他们自己是真心实意的发生了在这个价值观层面的转变。反过来说，如果他不认可一个批评，他们很难去接受，因为这意味着对他们自己的背叛。对 ENFP 和 ESFP 来说，FI 是他们排在第2位的心理过程，不是最主导的，但仍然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心理过程。他们的 FI 也会有所不同，不会像 INFP 和 ISFP 的那样，在性格中扮演着这个势不可挡、英雄一般的角色，反而会更像是一个辅助，更像是一个父母，影响力不弱，但是会有一点优柔寡断。当 FI 是一个人格第2位心理过程的时候，通常会有这些特点。他们仍然会很注重真诚，也就是一个人是不是从心在表达在行动。他们对于真诚的喜欢会比主导的 FI 更加的外放，更加的明显。如果你是一个真诚的人，如果你真诚的表达了，他们往往会给予你很大的认可、肯定、支持和鼓励。他们可能不会像主导的 FI 那样行云流水般探索和面对关于自己身份、自我价值的这些主题。对他们来说，那些主题非常的重要，也让他们很感兴趣，但是会引发他们的内在冲突，带来一些自我怀疑。他们常常向外去寻找这些主题的答案，想知道他人是怎么做的，是怎么想的，是怎么看待自己的。往往他们自己不太容易真正的确定下来自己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很可能他们会去想尝试成为各种不同的人，去获取这样的一个经历，作为自我探索的一种方式。在相处和表达中呢，他们经常愿意展露自己的情感以求能够获得相应的回应。有的时候他们容易把握不住自己表达的边界，可能会去过快或者过多的表达自己，吐露一些看起来只有特别亲密的人才会说的话。
实际上他们只是有好的动机，他们会这么做是因为他们急于去把这种动机展露出来，反而在一些时候有一些弄巧成拙。说的形象一点，就是他们对于自我身份、自我价值是有很高的敏感度的，只是不像主导的 FI 那样，感觉理所当然，本该如此啊，没什么大不了的，我继续探索，以至于他们有的时候看到自己过度表达了啊，有的时候又会看到自己过度妥协了，这个指针啊就摇来摇去，但就不容易正好停在那个最恰当的位置。这也是为什么一旦有人愿意表露真诚和接纳，他们就会格外的起劲，格外的支持，因为在这样的人面前，他们不至于总要去平衡这个指针。随着成长，他们可能会逐渐意识到自己有一点点双标，因为他们对于他人的期待的这个标准落到自己身上的时候，其实不总是在严格执行的。这和他们的主导功能有很大的关系，因为是个外倾感知的功能，侧重于去不受限制的探索。对 我在网络连接超时，请检查网。对 ISTJ 和 INTJ 而言，FI 则是他们排在第3位的心理过程。如果说第1位的 FI 理所当然，觉得本该如此，这么做没什么大不了的。第2位的 FI 跌跌撞撞，但摔倒了总是还想站起来。第3位的 FI 就有点像是未长大的小青少年了啊，有声音很大，但是容易没有耐心，更容易得出消极的结论。当 FI 是一个人格第3位的心理过程时，通常会有这些特点。他们对于自己的情感、自己内心深处的感受有非常深刻的体会。很多人会觉得 ISTJ、INTJ 啊都是 T 人，那肯定情感迟钝吧，大错特错。他们甚至比 ISFP 和 INFP 更加的敏感。这里的敏感是过敏的敏，不是敏锐的敏。啊，可能很小的事情就会引发他们对于他人动机很大的不信任和猜疑，很容易把事情看成是在针对自己。哎，他们会有这种感受，但是他们不说。情感的领域对他们来说就好像一个黑匣子，他们知道就在那儿，也承认它存在，但如果要往里面钻，在外人面前会觉得难以启齿，而在自己这里也会觉得非常的消耗精力，没有太大的必要。最后恶性循环啊！我消耗，我猜疑，我受伤，但我又逃避，我逃避，但我又过不去这个坎。因为有时候情感实实在在的就击中了他们，他们不像 FI 主导的那样啊，很自然的去不断面对、处理、消化情感，也不像第2位 FI 那样向外去探索、获得答案。他们更容易被困在其中，卡在这里，好像这份情感是一座难以越过的大山。这里的情感可以包括很多东西，比如某种恐惧、某种痛苦，甚至可以是看起来好的东西，比如某种荣誉感、某种组织的忠诚度等等。哎，什么叫做卡在这里呢？意思就是啊，他们看不到其他的路了，他们吊死在这棵树上。举个例子，就好像一个士兵打仗打输了，他作为军人的荣誉感抓住了他，卡住了他，他觉得我除了以死谢罪，别无他法。这个例子纯粹强调的是第3位 FI 这种被卡住的感觉啊。要是有人回复我说，哎，不是，我是 INTJ，但我不会以死谢罪，啊，那我真的要晕过去了。这种卡住的感觉，换个角度说，其实有那么一点不容置疑、不容变通的味道。因为 FI 本身和个人道德有关。友情提示：这里的个人道德是指自己是否总是以自己眼中的道德作为终极的秩序，而不是说 FI 优先级低的人没有道德。千万不要往这个方向理解。话说回来，因为 FI 和个人道德有关，第3位 FI 又容易不知变通，容易卡住，所以很常见的他们会卡死在某个道德准则上。说的不好听是顽固，说的好听就是很有原则，甚至可能会比主导的 FI 在外人感觉里更有原则的感觉。因为主导的 FI 反而可能大道至简啊，我是如此的相信这个东西，我觉得没有必要去总是展现我对它的坚持啊。我觉得我很自然的生活中我就把它活出来了。而且因为主导的 FI 反而更容易理解这个情感的复杂性、信念的复杂性，更能够理解个体的差异，反倒不容易那么非黑即白。
说到非黑即白啊，那就不得不提到第4位的心理过程了。对 ENTJ 和 ESTJ 而言，FI 是他们第4位的心理过程。如果说主导的 FI 容易成熟的像个久经人世的老人，第2位的 FI 好歹像个成年人，第3位的 FI 像个血气方刚的少年，那第4位的 FI 也就是俗称的劣势位的 FI。可能就像一个3岁的婴儿 baby。你们听到前面第3位的 FI 不知道变通，但实际上随着成长往往能够平衡不少，不至于那么极端。但是第4位的 FI 几乎总是极端的，几乎总是非黑即白的。我见过太多 ENTJ 和 ESTJ 因为觉得自己特别追求 FI， 特别留意自己的情感，特别重视自己的道德，而觉得自己是不是 INFP， 是不是 ISFP。但是要知道，成年人和婴儿都可以很重视一个东西，只是成年人的重视方式和婴儿的方式不一样。重视不重视真不是人格类型区分的。当 FI 是一个人格第4位的心理过程时，通常是这样的表现：他们一样很在乎某件事到底算是好还是坏，并不是大家以为的那样说，哎呀，我只看实际的收益，只看目标的效率啊。但是他们经常把道德也好、价值观也好、感受也好，还有视作某种被异化了的外物，虽然他们自己未必意识得到。什么意思呢？意思就是他们觉察自己的情感和对自己道德的方式和他们去觉察他人情感、他人道德准则的方式很类似，在外人看来会有一种用力过猛的感觉。你觉察他人情感，可能你要通过察言观色，你听他的语气语调你去觉察他人的情感。那他们觉察自己的情感也经常走这条路。我说话的语气提高了，是不是意味着我心里有些生气了？你可以想象，如果你问这样一个人，你平时关注自己的情绪吗？他很可能告诉你，我很关注我这不就一直在关注，一直在分析自己吗？但这种关注和主导 FI 那样理所当然的去接纳处理是不一样的。他们会尽量的希望能够简化去处理道德甚至情感的方式，可能容易用一种很粗暴的方法去对待，比如对待自己或别人对别人说，我给你时间哭，哭完了干正事，或者说，哎呀，这是一件不道德的事，如果你做了，你肯定就是不道德的人。这一切都是因为涉及到个人情感道德的内容，对他们而言过于耗能了。他们没有太多的精力，真的不想投入太多的心力去费事判断这个你可能经常见到类似的情景，看到他们去把安抚人、去倾听烦恼什么的工作想交给其他人去做，因为他们很想回避这些工作。他们这样经常把自己的情感视作是某种外来者所以会让他们一方面很容易做到该忽视他的时候忽视他，你是个外来者吗？但另一方面，如果他们发现没法忽视他的时候，他们甚至可能比主导的 FI 的人更加纵容他。打个比方，就是主导 FI 人的情感是他们国家的国王，很尊贵，你不能忤逆，不过是自己人。但是对第4位 FI 的人格而言，情感可能就像是另一个国家的国王，碰不得，还不是自己人，闹起来了怎么办？我要么把他杀了，埋在没人知道的地方，要么供起来，要啥给啥，只要你别再闹了。完整看完这个视频，你就会发现，从主导 FI 到劣势 FI 是一个从成熟到幼稚的过程，是一个从理解复杂性到越来越单一、非黑即白的过程。这其实对于其他所有心理过程来说都是通用的。我很理解大家想要有一个界定清晰的一个标准、一个说明，但我个人真的不是很想去做成一个像是诊断说明书的东西，让大家去对号入座。因为人就是复杂的，成熟和幼稚的区分是对内的在人格类型的这个理论中是对内的。最极端的例子下，一个非常不健康的 INFP 的 FI 可能都不如一个发展良好的 ENTJ 的 FI 来的成熟。只是，如果你是一个 INFP，而你的 FI 幼稚到这个程度了，那极大可能其他心理过程只会比你幼稚的 FI 更加的幼稚。
或者你可能就不是 INFP 啊，这是2个最大的可能性，例外不是没有，但是真的没那么多。这期视频有帮助的话，还请长按小手支持一下。MBTI 你来问，刷来答，我们不见不散。